绝对音乐，绝对新势力。2018 Kido 流行音乐奖颁奖典礼。欢迎颁奖人 OPPO 台湾市场暨销售产品资深总监，欢迎 Alex， 以及 Pop Radio 台北流行广播电台台长林淑伟小姐。欢迎淑伟，还有 Alex from OPPO。大家好，我是 Alex。Hello， 所有的朋友，大家好，我是 Pop Radio 的台长林淑伟。今天非常开心可以跟 Alex 一起来颁奖，觉得很荣幸。今天很高兴参加今晚的颁奖典礼，而且可以和这么漂亮的、知性的，同时他也是 OPPO 的忠实粉丝淑伟来搭档颁奖。谢谢，谢谢 Alex。那事实上呢，我们在现场有很多都是 O 粉哦，很多朋友都说呢，用 OPPO 来拍照不用开美机都拍得很漂亮哦。那事实上有很多的朋友今天来到现场哦，都觉得说我们的颁奖典礼一年比一年的精彩。那我也觉得说哇，看到 Alex 本人，不用美机都很帅。谢谢。淑伟的老公在下面，对。所以 OPPO 你们的潮流跟你们的口号是什么呢？ AI 智慧拍照，让美更自然。让美更自然，好，所以很多人都知道说 OPPO 让我们拍起来很自然，又很美又很帅。那事实上呢，我们今天在这里呢要一起颁发四个奖项。很多朋友用 OPPO， 如果你用 OPPO 来收听 HitFM 联播网的音乐或者是 Pop Radio 的节目的话呢，相信你就是年轻跟潮流的象征，对不对 Alex？ 当然是喽。接下来我们就要来颁发四个奖项哈。首先要来颁发的就是 Hido 情歌演绎女歌手，我们请 Alex 来接奖。2018 Hido 流行音乐奖 Hido 情歌演绎女歌手得奖的是佳佳，恭喜佳佳！掌声交给刚刚为你演唱《佳佳》这首佳佳，你的情歌这么好听，实至名归。再次的感谢 Hido Event， 谢谢大家。每一次唱歌呢，我都用尽了我的最真的情感，虽然我没有很丰富的感情的经历，但是呢，我有很丰富的感情，对，所以谢谢大家，这个奖项我要献给我自己，也要献给我的专辑。为了我这张专辑所有付出的所有的工作人员，谢谢，谢谢大家，谢谢。恭喜佳佳，也希望呢这个真命天子早日出现啊！请两位颁奖人继续颁奖，谢谢。好，继续我们颁发的是 Hido 情歌演绎男歌手奖。2018 Hido 流行音乐奖 Hido 情歌演绎男歌手李玖哲，恭喜李玖哲，恭喜 Niki， Here he comes again， 又再度的得奖了。会唱歌吗？我们一起来期待咯。恭喜 Niki， 恭喜李玖哲。我的灯牌还在，谢谢，谢谢，谢谢。我刚刚因为太感动，一直谢谢你们，我忘记谢谢我自己的公司，要谢谢马奇大哥黄立成，跟 MH Yoni 公司，Fish Sunny Nini Dennis， 然后非常谢谢跟我一起做这张专辑的Enoch J Chong Luke。黄玉仁老师，
也再一次谢谢大家。还有我要谢谢我老婆，你老婆我爱你，谢谢 Hit FM。 然后我今天感受到很多的爱，然后就谢谢所有的现场的朋友们，大声叫 Yeah！ 等一下我送给你们一个礼物，哪里学的啊你？还是我不适合做这种的。非常谢谢 Hit FM， 谢谢 Nikki， 九折公开放闪 ，Love you。好，继续我们要颁发的是 Hito 舞台演艺奖，我们请 Alice 来接奖。2018 Hito 流行音乐奖 Hito 舞台演艺，阿令，恭喜阿令。大家好，我是阿令。很开心，然后也很荣幸，也很兴奋。谢谢 Hito 流行音乐大奖颁给我这一个 Hito 舞台演艺大奖，其实真的很开心，也很兴奋。然后这一张专辑我也投入了非常多的心思，也谢谢你们给我的肯定。那我也在这边要谢谢我的歌迷朋友们，然后一直不断的支持我，我的唱片公司，我的家人可以给我更多的机会去做音乐，然后呢，接下来呢，我也会不断的努力，然后去做好听的音乐给大家。谢谢你们，谢谢！恭喜我们的最佳舞台演绎阿令，也请 Alice 跟舒伟继续颁奖。好，我们今天要颁发的最后一个奖项是 Hit FM 最爱歌手，你们猜是谁？好多人哦。但很多举牌子，举牌子。2018 Hit 流行音乐奖 Hit FM 最爱歌手得奖的是毕书尽。听听现场的尖叫声，就知道他就是 Hit FM 最爱歌手。尖叫声再大一点！呀 ，Hit 好朋友，恭喜你得奖！耶！耶！我跟九哲哥学一下，那耶！ Yeah, 再次来领这个奖项，我觉得非常的荣幸，然后感谢 Hit FM。我今天上这个舞台是第六次，对，因为有 Hit FM， 因为有我的 BF 家人们，还有老鹰音乐、福茂唱片。感谢大家，然后我会继续的努力，继续创作。然后今天要告诉大家这个奖项啊 ，Hit FM 最爱歌手是我是第一个颁给男生的，对，大家听得懂吗？你可以重复一遍吗？听不懂对不对 ？Rewind， 这个奖项是第一次颁给男生的。第一次由男歌手夺下这个奖项了。之前都是对女歌手，所以非常感谢 Hit FM， 还有谢谢你们，爱你们。恭喜毕书尽，谢谢舒伟姐 ，Alex Great Phone， 谢谢。所以刚刚丹尼斯，你又在那个 Alex 颁奖的时候，又利用这个 OPPO R15的 Hit 流行音乐奖的这个限量版手机，拍了不少照片呢。对啊，真的拍起来真的好美哦，好自然哦。而且后面好闪亮，不过再闪也没有李玖哲闪。哦，对呀，他刚刚说谢谢我的老婆，我爱你，我都快哭了耶，我眼睛都瞎了。我等一下帮你准备墨镜，好不好？不过我觉得真的很感人啊，因为他真的一路走来，他说他去年说阿关，你觉得还会有人记得我吗？我说看嘛，小胖子，当然我们都记得你，你只要歌声一出来，天哪，每个人都会打从心里那种鸡皮疙瘩。今天呢，每个颁奖人开始唱歌都是因为他觉得唱不够而开始的。借你掌声欢迎 Hito 情歌演绎男生李玖哲，唱个过瘾吧，唱吧。
眉间的晚安、啊、忘了那些说好坏的习惯，总是想的简单，明天并不难，害怕拥抱的难堪，只能自己即便勇敢，却忘了明天不一定必然，忘了转身的遗憾，忘了有些位置感到心酸，记得自己孤单，忽略谁不安，等待那么的一般，我们都自以为不完，却忘了不见不一定不散。 Will you remember me？ 而爱总是说的来不及。 Will you remember me？ 失去才懂存在的意义，回忆再回不去，怕未来再为谢谢 Niki， 刚刚应该整首歌唱完，他应该唱得很过瘾吧？我们也爱你，谢谢。好了，不过呢，刚刚这个听到 Niki 唱歌，真的是觉得他丝丝入扣哦，得到了我们这个 Hido 的最佳情歌演绎男歌手，还有呢我们这个 Hido 的年度 K 歌两个奖项。2018 Hido 流行音乐奖。